为什么会从一个代言人最后变成一个 co-founder？因为这个东西呢，真的是让我非常的惊讶，因为我太太跟我儿子呢，他们都有这个 sinus 的问题，一有这个 sinus 的问题呢，他们会打哈欠大概30-40次。有时多的50-60次，然后眼睛就开始肿了，然后鼻子又很不舒服，然后整个人就很累。因为其实打哈气呢，那个哈气喷出来的那个气呢是很夸张的，那个流量是很夸张，所以打哈气千万不要按着鼻子，那个它会弄到你的耳膜啊或者头脑啊这些。自从服用了这个 Tegumil King 加我们的这个饮过呢，他们整个现在的情况了，已经看到我们呢，可能1个星期有1次，现在几乎3个月我都没有听到，它就改善了整个鼻子敏感啊、呼吸道问题的那种感觉，所以我就觉得，这个东西真的值得我去研究一下哦。然后我就发觉哺乳汁它的抗炎的指数非常的高 ，Immugo 跟 Tegumil King 呢，这2个是目前呢最佳的拍档。对。